Hello， 大家好，我是咔咔。没有你，我的故事讲给谁听？最近正在热播的《Link 尽情吃，用力爱》中，咔咔被卢多行成功圈粉了。扮演卢多行一角的文佳英表现极其丰富，而且极具感染力，让咔咔真实体会到了什么是沉浸式看剧。在上面的照片中，文佳英的各种表情展现了卢多行动荡的生活。多行相信只有微笑才会幸福，他总是带着灿烂的笑容生活，但被不断的跟踪让他感到恐惧。而在与李振根的战斗之后，可以看到从悲伤到流泪的情感变化，不得不说真的是太赞了。随后咔咔找了一下文佳英的一些资料，发现原来演技如此出色的演员在生活中更是毫不逊色呀。这文佳英的出道生涯可谓是真的一路开挂式的进行着。其小时候就因为家庭的关系精通了三国的语言，在成为一名演员之后，便一直都不断的在为大家带来这优秀的影视作品。接下来让咔咔带领大家了解一下文佳英的人生吧。我们在娱乐圈当中，有一些女星在第一眼看到的时候就会不由自主的喜欢上她，因为她们单从容貌上面来讲，就让大家有着非常舒服的一种感觉，就像是谈了一场初恋一样。而这种类型的女神便被大家誉为了初恋系女神，文佳英正是能够担当起这个称号的优秀女神。刘佳英的母亲是一个钢琴家，其父亲是一个物理学家，两人当初是在德国当中开始相恋而走在一起的。而文佳英同样是出生在德国当中，在德国生活了一段时期，自小学三年级的时候才跟父母一同回到了韩国当中。在回到韩国之后，文佳英便凭借出色的形象被星探所看中，从而正式的出道。在10岁的时候，文佳英便开始不断的接拍一些广告，成为了一名童星模特而正式的出道。在12岁，文佳英就出演了自己的第一部剧集作品《坠落的天使珍妮》，成为了童星演员，逐渐的走上了娱乐圈的道路。最开始的时候，文佳英凭借着自己出色的形象，同样是不断的接演着一些出色的作品，比如和朴珍熙等等搭档的《宫女》，和吴彦秀等人搭档的《甜蜜的人生》。早期文佳英并没有像其他的童星演员一样专门的去学习表演以及发声的基本功，而是一直在不断的自学。最开始的时候，文佳英其实感觉自己和其他的童星没什么不同，但是随着时间不断的推移，文佳英也逐渐的感觉到了自己身上还是缺少着什么。所以之后文佳英便开始更加系统的学习，将话剧电影作为了自己奋斗的一个目标。在不断学习的过程中，文佳英也不断的出演着一些不错的作品，比如杀人漫画等。可以说文佳英当初已经在韩国娱乐圈里面有了一些不错的名气，还凭借名家王家一家人获得 KBS 当中演技大赏青少年演技赏的提名。不过后来文佳英经过了更加系统的表演学习之后，才是真正的迎来了她演艺生涯的高光时刻。可以说文佳英逐渐的从童星蜕变成了一名出色的演员，而这些也跟她不断的学习有着很大的关系。但鲜有人知，现在演技如此强大的他，曾经却差一点就对演戏失去了信心。至于原因，说起来还有些好笑。文佳英是童星出道，一开始演的都是女主的少年时期或者一些学生角色。时至在她高二那年，她的身高开始猛窜，没有多久就直接逼近了1米7。放在普通人身上是件好事，但文佳英却犯了愁。成年人的身高让她不能再演小孩子，但稚气未脱的脸蛋演起成年人又很违和。正因如此，那段时间的他去剧组试镜总是频频被拒。久而久之，文佳英陷入了自我怀疑，觉得自己可能不适合当演员。可是，一想到自己之前收获的掌声，文佳英又不甘心就这么放弃。于是，在那段没戏拍的日子里，他把重心放在了学业和演技培训上。最终，在2015年，凭借着优异的成绩，被韩国顶尖学府成均馆大学录取。紧随其后的是一张让无数追星族嫉妒的王牌。2015年4月，文佳英跟 EXO 合作的迷你剧《我的邻居是 EXO》 上线，她在里面饰演被众星环绕的女主，朴灿烈对她一往情深，都景秀在旁边默默守护，而边伯贤和吴世勋最爱干的事也是一脸宠溺的调戏她。因此这部剧一播，文佳英就获得了一个封号，全体爱丽最嫉妒的女人。不过文佳英没有被突如其来的热度冲昏头脑，她还是冷静地在走自己的路。在大学期间，文佳英一边在学校当中不断地进行着学习，一边也不断地在学习之余拍摄影视作品。本来文佳英感觉自己能够把控好这种方式，不过最终在大三的时候还是将重心完全放在了学习之上，因为她感觉一边学一边拍确实能够继续增加实践的经验。但是这种经验自己早已经有了很多，现在仅仅是补充自己的各种理论知识而已，便开始逐渐沉寂下来学习。所以在16年之后的一段时间里，文佳英便很少接拍一些新的作品了。而在毕业之后，文佳英才开始继续寻找一些新的资源。
当时其和金宣虎等人一同合作了一部《加油吧，危机记二》。在这部作品里面，文佳英是充分的将自己所学的知识和演技相互结合了起来，所以很快便被众多的观众所认可了下来，而且所饰演的角色是初恋后的岩洞女神，所以当时文佳英也被众多的观众以为了初恋系女神。这一个称号不仅仅是因为这个角色，主要还是文佳英确实能够担当起初恋系女神的称号，因为她本身颜值也非常的在线，自然是会不断的被观众们认可的。而这一次文佳英便正式的迎来了自己演绎的高光时刻。在去年的时候，她和金东旭一同合作了一部《那个男人的记忆法》。这部剧集在开播之后收获到的收视和口碑都是非常的优秀，并且很多国内的观众都是通过这部剧集才认识到文佳英的，所以从这时开始，文佳英便逐渐的成为了韩流中的一位明星。而如今的她也才25岁，确实还有更为广阔的发展空间。之后就搭档了车银优，一同出演了《女神降临》这部剧集作品。虽然这部剧是一个一成不变的校园剧，但是有着文佳英的出演，还是能够让观众们接受的，并且在观看的时候，其中的剧情同样是非常的轻松。而文佳英所饰演的角色非常富有层次感，从一个因为自己样貌而自卑的人，逐渐的蜕变成为了大家眼中的女神，在故事中见证了角色的成长，无疑就是非常出色的作品了。而文佳英多年的演艺经验，让她也能够更好的驾驭各种不同的角色。如今她已经脱离了小时候那种青涩的样子，不仅形象上面更为出色了，而且演绎经过学习也更加的自然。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文佳英的恋情。在文佳英早期出道的时候，因为年龄太小的缘故，所以自然是不会有多少的绯闻传出。不过随着文佳英不断的成长，也逐渐到了情窦初开的年纪，只不过当初的她更多还是以学业和事业为重。而文佳英第一次被爆出恋情绯闻的时候，就是在她成年之际，当时其拍摄了一部《我的邻居是 XO》，在其中和 XO 成员进行了合作。当时这部剧播出之后，因为有着人气男团 XO 的加盟，所以自然收视率也就非常的高。而在剧集拍摄完毕之后，文佳英就和边伯贤两人传出了一些的绯闻消息，因为两人当初是一起同台，不断的进行甜蜜互动，单单是这一部作品就让文佳英被誉为了男神收割机。而因为文佳英和边伯贤两人走的还是比较近的，自然也是传出了一些绯闻消息。不过文佳英对于这一段绯闻也没有承认过，毕竟他认为这仅仅是两人之间的一次合作而已。所以随着时间的不断推移，两人也就很少继续同台了，这一段绯闻消息也就慢慢的淡了下去。而之后第二段的恋情消息就是在2018年的时候，当时他和宇兆焕一同出演了一部《伟大的诱惑者》，因为在拍摄现场两人的互动非常甜蜜，所以他们两人也传出了很多的绯闻消息。因为片场中的人确实看到了两人不断互动的画面，但是这一个消息爆出还没有多久的时间，双方的公司便直接选择了否认，只是说文佳英和宇兆焕只是比较亲近的一些的朋友和同事的关系。不过这一个解释也没有让大家信服，毕竟两人之间也没有合作过啥作品，为什么第一部合作的作品就能够在私下有非常亲密的互动呢？不过公司否认之后，文佳英和宇兆焕两人也没有选择继续回应，而在拍摄完这部作品之后，两人就没有继续合作过了，所以这一段恋情也不知道是真是假。倒是文佳英目前在外的感情还是一直处于单身的状态，其实想一下也是，毕竟文佳英现在的年龄也不算大，没有必要非常急切的寻找男友，更多的她还是希望自己更多的发展一下事业吧。文佳英每一次出镜的时候，总会为大家展现出一种朝气蓬勃的样子，所以她的身上也是潜在着无数的可能性，因为形象给人非常清纯的感觉，所以即便是身穿校服也不会让大家有着太多的违和感，自然也就成为了大家心目中的初恋女神。而她并不仅仅是靠着自身的魅力而不断的接演影视作品，更多的还是凭借一步一个脚印而发展着自己的事业，所以文佳英是一个值得被期待的优秀演员，她未来的发展应该会有着更为出色的天地了。那个男人的记忆法，女神降临才仅仅是文佳英的一个开端，相信之后她还能有着更为出彩的作品带给观众吧。一起期待文佳英不断的成长下去吧，相信她是将来的另一个天后。好了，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喜欢咔咔的视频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我们下期再见了。